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分析本周的一个台股的一个盘势。那在本周虽然一开始有这个俄罗斯这个攻打这个乌克兰的一个利空的一个冲击，再加上这个乌克兰有一个城市，它已经宣布要脱离乌克兰来加入俄罗斯的一个国家，会引发到国际有出现一些回档的走势。但是就国内来讲的话，在政府强力做多，以及配合一些外资券商，在本周开始召开一个跟台股相关的一个投资论坛之下呢，也激励台股在不管是周一、周二都是有出现一个强涨的走势尤其我们可以留意在服贸协议的部分，在周一有闯关立法院，虽然目前可能这个跟国民党跟民进党还在拉扯之中，但是预期这个服贸可能在近期可能会通过，因为我们可以观察这个金管会主委曾明忠有暗示说，如果服贸可以通过的话，对台股的上涨是有很大的帮助，再加上他先前看好台股有机会来到9000点的这一个指数关卡，那预期可能接下来这个服贸是有机会成为激励台股上攻的一个重要动能，所以在此之前对于台股可以都是以偏多来看待。那就目前加权指数来看的话，我们可以发现指数在今天已经回补了3月14号的一个跳空缺口表示台股还是维持一个多头的格局。那接下来就看成交量能不能持续来做一个放大，来到1000亿到1300亿之间，是有助化解先前这个1300亿的一个高档卖压。那当然，如果补量之后呢，对于指数的上攻就可以有一个乐观的期待，搭配如果服贸在近期有一个进一步的一个进展的话，对于这个台股的攻击力道是有加分的效果。那观察这个目前这个人气汇集的一个柜买指数，这是柜买指数的周线，我们看到它已经连续好几周都是出现连续红 K 那就目前来看的话，它似乎有要朝2010年初的这个高点来做一个挑战。那如果接下来这个柜买中心的一个成交量没有明显的萎缩之下呢，预期应该是有机会朝前波高点来做一个挑战。所以近期投资人在选股的部分还是往中小型个股来做一个挑选，可能在接下来会有比较大的一个获利空间。那这个是我在上周日的一个工商日报的一个投资组合其中建议投资人可以留意这个3594的盘仪。那它近期是有跟联发科董事长蔡明介合资成立一家子公司，那跨入物联网的一个商机。那由于在这个联发科的一个加持之下呢，它在物联网装置的产品是比目前市场规格便宜大概1/3到1/4左右。那随着它目前的一个资金到位，在第二季会开始做一个量产的动作。那对于盘仪第二季的营收贡献会开始陆续显现。那再加上目前这个中国积极布建这个智慧城市，那对于整个互联网装置的需求会出现一个大爆发成长。未来这个盘仪子公司是很有机会吃到这个商机，所以在对于未来获利大成长的一个乐观预期之下呢，我认为盘仪未来股价应该还有持续走高的一个空间。那另外我们要观察的就是从本周开始会有陆续一些业绩发表业绩柜买中心办的业绩发表会，那可能会带动相关个股的一些涨势那就柜买来讲的话，有分成生技产业、电子产业、文创、外国产业其中红色框起来是说各产业的一些指标股。那我们用 K 线来看会比较清楚。像生技观察指标是在 F 合负的部分，如果它在业绩发表会前后呢，股价能够再创高的话，可能会带动整个生技股的一个走势。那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追踪。那在电子科技股的观察股指标呢，则是目前的股后汉微科那当然，它现在似乎是要挑战股王大立光。那或许在这个业绩发表会的一个利多激励之下，股价是有机会往上走高。
那另一档电子观察指标则是波若威，那它目前股价还是呈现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上攻的一个表现哦。那预期在这边整理之后是有机会来向上突破的。那另外文创指标的话，则是最近有切入手游市场的一个资冠，虽然最近有出现黑 K， 但是我们看到它回档是呈现一个量缩的回档，并没有跌破先前这个出量的一个大量需求，预期可能股价应该还会有走高的一个机会。当然，外国企业的指标呢，则是在 F 东林的身上，毕竟它是有机会吃到中国二胎化商机的一个个股。那当然，如果它能走强的话，可能会带动近期市场比较偏好的那个 F 股的一个新的一个涨势。那刚刚提到 F 股的部分，其实从3月17号就已经有一些陆续针对 F 股的一个业绩发表会陆续展开。那其中我们也看到，在3月17号发表业绩的这个 F 美食，在3月18号就出现一个带量的一个红 K 棒，而且是创下波段新高，显示目前的资金其实有在注意这一块。所以接下来这个3月19号，也或者是3月20号的一个相关业绩发表的个股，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追踪。那另外在电子展的一个题材之下呢，也会带动相关个股出现一些庆祝行情。除了先前已经结束的汉诺威电脑展，以及目前正在展开的一个游戏开发者大会之外呢，我觉得下半月的这个 LED 照明展是投资人可以持续做留意的。毕竟除了他们有电子展题材之外呢，再加上产业在3月会进入一个旺季，所以在营收成长的一个预期之下呢，对于股价可能会有一个拉升的效果。那再加上先前中国两会对新能源政策的一个要求，会带动中国对 LED 照明的一个需求，再加上5一长假开始也会对高解析 TV 的一个备货潮，所以在照明以及TV 两大应用需求带动之下呢，这个 LED 产目前的产能是被订单追着跑的，所以可预期他们从3月起营收可能会呈现一个逐月走高的表现。甚至我们也看到，除了LED 下游、中下游厂开始产能被订单追着跑之外呢，上游也开始上游蓝宝石也开始出现一个有钱买不到的情况。目前是传出4寸的这个蓝宝石基板已经有钱买不到了。那目前厂商酝酿3月要涨价，如果能够涨价成功的话，会带动整个不管是基板厂甚至在上游的金棒厂一波一个涨势哦。尤其我们先前有提到今年会有2档蓝宝石厂要从新贵来挂牌，就是4990的精美以及5256的瑞捷。那它目前是去年是有获利的那尤其我们观察5256的瑞捷，这2天股价再创新高，已经来到249元了。所以在指标股有一个类股有一个指标股创高的带动之下呢，是很有机会吸引资金在持续抢进这一块这个产业，尤其最近这个蓝宝石的题材是不断的，包括说这个 iWatch 会采用蓝宝石的保护晶片，甚至其他一个行动装置也会开始采用蓝宝石的一个晶片，会带动蓝宝石除了在 LED 的应用之外呢，在这个智慧型装置呢，也会有一个新的应用需求，带动他们产业有机会在今年出现一个由亏转盈。那另外先前有提到说这个在行动装置临界器的部分，明年开始也会有一个规格统一的一个计划。那尤其在欧盟跟中国强力主导之下呢，这个时程有越来越快的情况。先前是预期是在明年上半年才会定版，那现在传出是在今年下半年就会有一个商品化的一个产品出现。那再加上呢这个新规格的成本，目前比市场在用的这个成本来的低1/4，仅有目前市场在用的1/4，所以在这个成本的一个竞争力之下呢，会带动厂商愿意搭载这个连接器的一个诱因。另外我们发现现在规格制定则是集中在中国的一个国际大厂部分。那亚洲区只因鸿海跟中国的立讯是有这个规格制定权。那其中立讯又是这个
台湾5457宣德的一个母公司，所以宣德在富爸爸效应之下呢，是有机会吃到未来这个这个开1800亿的一个台湾商机哦，再加上今年开始立讯会将它的连接器订单全数转给宣德，所以预期它今年营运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表现。先前它有宣布要处分苏州厂 ，EPS 贡献大概0.5块，所以今年应该是很有机会由亏转盈。那我们观察它2月营收已经开始有大幅成长的表现，如果3月还是能够维持高成长，对于股价可能会是新一波的一个攻击的一个发动点，投资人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以上，谢谢各位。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